以后你当妈发现女儿谈恋爱。小慧，你快看这个声音好帅的呀。哎呦我的妈呀，是太尖了，小慧快看。给我讲话。怎么了呀，我看你们还听不见了呀。没什么，我先洗头了啊。等一下，最近怎么天天洗头发的呀？平时一周都不给你洗一次的呀。别管了，睡嘛。不能理解。小慧啊，跟妈妈蹦迪去，吉方新开了一家店，帅哥可多了呀。怎么不敲门呢？怎么了呀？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的呀？没有，我明天还要上学呢，我要睡觉了。那我自己去了呀。你早点回来。妈，你干嘛呀？妈妈怕你太孤单了。不对劲。小慧。等久了吧，刚有点堵车。没有，我也才刚到。那就好，快走吧，别等我碰到你妈了。没事儿，我妈和康迪去喝酒了，一时半会儿都回不来。今天我们可以好好待一会儿。怎么了？哎呀，正好没有人陪阿姨喝酒了。走啊，小伙子，喝一口呀。啊。啊，阿姨酒量真好。你还没上头呢呀。嗯，大